Meta 将在明年推出采用 Micro OLED 屏的全新轻量分体式头显。坏消息是快乐视被延期到了2027年。这里首先需要明确的是，快乐视只是比原计划推迟了，并不是取消。这段时间我在各种评论区或者群组看到有人在说什么快乐视被砍了、快乐视没了之类的字眼，这都在误导别人，希望大家之后能够互相纠正。所以今天这期视频呢，咱们就来聊一聊 Meta 这一次产品排期布局变化之后所呈现的后发策略思维。那去年年末 Meta CTO Bose 在一次采访中表示我们投入巨大的精力和财力摸着石头过河，只是为了走在前面，但回报的永远只是竞争者的空降。我们自己的试错成本非常昂贵，而竞争对手只需要尾随领先者，摸着屁股前进即可。这是一段非常坦诚的发言。从快车1代开启 VR 一体机时代，我们都已经习惯 Meta 扮演先发者的角色，因为前面几年一直都没有同体量的竞争者出现，其他人都是看到 Meta 收获成效了才试图挤进市场。如果说快车起码还有游戏生态做护城河，但是像雷朋 Meta 合作的智能眼镜 AI 产品，站在其他厂家的角度，说白了就是纯供应链产品。尤其是今年国内堪称百镜大战，谁都能来做个基本体验7788的竞品，根本不需要前期的技术沉淀。所以此时此刻在头显方面 Meta 确实也应该调整一下步调，进入后发周期来应对挑战。毫无疑问，全新的分体式头显是 Meta 对 Vision Pro 以及三星为首的安卓高阶头显的一次回应。平时你经常会看到有人说某某用了 Micro OLED 屏的头显比快乐3清晰了好多，那我就一句话，都用 Micro OLED 屏了能不清晰吗？说难听点，你自己 DIY 拿个高分辨率的 Micro OLED 显示模组，随手装在2个纸盒子里面，点亮屏幕戴在眼前，它都是清晰的。就像一个2.2米的篮球运动员，你还反复跟我强调他能扣篮，所以他超厉害的，请问这有什么意义吗？用上了 4K Micro OLED 屏的同时 FOV 还能做得大，边缘模糊闪射控制好，这才是真本事好吗？换言之，用上 4K Micro OLED 屏是各路小厂家最没技术含量的制抬身价的一种方式。总结就是，反正我也没有其他的优势呢，用上 4K 的 Micro OLED 屏，成本上去了报一个高价，起码没有人会说我胡。那同理，如果从苹果、三星以及国产的玩出梦想 vivo 的高阶头显上拿掉高分辨率的 Micro OLED 屏和眼动追踪，那他们的使用优势还剩下什么呢？对于消费者还能提供多少快乐3不具备的实际使用需求，这才是大家购买时需要决策考量的。毕竟要1万块钱左右的高阶头显，它的价格是真的不便宜。所以当有个产品在2025年还拿出一个带追踪环的 VR 游戏手柄的时候，你说它到底开发的时候有没有用心呢？所以 Meta 也是想明白了，你们要的就是这么点东西，就跟直男一旦看见黑丝1元半就会自动充血一样，想要 Micro OLED 屏我给，想要眼动追踪我给，想要轻一点那就分体式我也做，还有什么呢？价格尽可能的便宜行了吧？所谓后发，它的一大优势就是供应链的成熟和零件成本的降低。根据报道，Meta 对代号名为 Profund 的分体式新产品的目标价格预期定在$1000。有些人担心快乐4和 Profund 调换发售年份会重现当年快车 Pro 的失败，但是$1000这个定价对于 Micro OLED 屏的高阶头显来说是超级性价比了。2022年快车 Pro 也就$700多的硬件成本，强行卖$1500，这是翻车的根本原因。事实上，当时快车 Pro 要是卖$800的话，仍然很有竞争力。现在回头看，我觉得这一招对于 Meta 来说摔的是很值的，除了交一点学费没有什么损失。如果快车 Pro 的失败是发生在这2年，那才是真的有可能是致命的。最后只要部分的系统和快车完全一致，所有的 VR 游戏都能正常玩，那除了 FOV 会大概率偏小一点外，目前的确找不到明显的短板了。但是预期归预期理想归理想，这一切都只是想当然的大饼，具体部分的实际会是怎么样的形态，仍然充满了很大的悬念。相较之下，快乐4就少了很多想象的空间。按照之前已有的信息快乐4代号 Pismo Low、Pismo High 分为2个机型，其中有个2392×2560的单眼 LCD 屏有在代码中被挖掘过，大概就是原定标准版快乐4就是用这个单眼 2.5K 屏，但现在快乐4延迟到2027年之后，就说明 Meta 对快乐4的参数肯定是需要重新考量了。都多给了1年时间，那这参数肯定是只能更高。比如自家分体机和一众高阶头显的带动下， 4K Micro OLED 屏的成本肯定会有所降低。那快乐4高配机型有没有希望直接用上 2.5K 的 Micro OLED 屏呢？或者说定制一个处在 2.5K 到 3K 分辨率之间的一个 LCD 屏给到标准版？
尤其是2022年，有没有谁敢抢先 Meta 一年出一个单眼 2.5K 以上的标准配置 MR 头显，也会决定着克勒斯最后参数的走向。当然更核心的还是处理器方面，很多人都说肯定是因为高通处理器又拖后腿了，所以 Meta 决定延迟了。事实上是我们早在2024年就有过 XR2 Gen 3和 XR2 加 Gen 3处理器的曝光了。这一代的芯片组的相关代号为 Project Matrix， 都是台积电4纳米进程，其中代号为 SXR2330 的就是 XR2 Gen 3，是 12+256GB 内存起。那代号 SXR2350 就是 XR2 加 Gen 3，是 16+256GB 起步。爆料信息里还提到，骁龙 XR2 加 Gen 3芯片组在功能和带宽上与 XR2 加 Gen 2几乎相同，但使用了骁龙 X1 中的 Orion CPU 架构。而 GPU 方面只能说是更加节能，如果用上的是830，那绝对不会说只是更加节能这么简单吧。如果2025到2026这2年高通没有进行改动，那这一代处理器其实是很尴尬的，依然还是4纳米进程，然后 GPU 性能方面估计提升没有特别大，除了 CPU 架构改了这一点比较重磅以外，暂时看不到明确的亮点。而且你们难道没有发现前2代处理器带加的型号其实都很坑吗？首先 GPU 只是提高了频率，没有提到任何真正在实际渲染处理层面的性能提升，而且口口声声说支持单眼 4K 屏，但不代表头显渲染分辨率能到 4K。 所以某种程度上来说，像王叔梦想和 vivo Vision， 只要你是用 XR2 加 Gen 2， 说难听点，出生就已经是过时产品了，所以不卖反而是正确的选择。简单的说，真正符合我们 XR 头显用户期待的下一代高通处理器，它绝对是完全意义上能够等同于24年骁龙8 Elite 级别的这种从工艺制成、CPU 架构和 GPU 规模都有大幅提升才行。这3大宝有一个掉链子，就只能算是差强人意。如果克勒斯在2026年推出，那很有可能达不到这个期望，但推迟到2027年，那么希望就大大增加了。而且可以看其今年2025年推出的骁龙8 Elite Gen 5。其实这个9月下旬，高通和三星都有发布会，而三星头显此前根据跑分网站的信息，都是使用 XR2 加 Gen 2。不知道有没有可能一咬牙量产上一下上面提到的 XR2 加 Gen 3，要是后者就要看 XR2 加 Gen 3量产实际的提升能有多少。但是考虑到历年高通 XR 处理器首发机型都是在 Quest， Meta 甚至愿意付费做半年的处理器优先独占，我猜测三星头显也还会是使用 XR2 加 Gen 2。这样的话，到了明年 Meta 的分体及部分会首发比之前爆料信息中更强大的 XR2 加 Gen 3。而之所以要让克勒斯多等1年的原因，估计是考虑到成本，克勒斯终究是要走平价旗舰路线，11年好跟高通砍价，然后让克勒斯首发 XR2 Gen 3，甚至可以说克勒斯的后发带来的蝴蝶效应远比你想象的大。Meta 不会让后发的克勒斯整体规格差于别人，哪怕是7屏参数 Meta 也应该会降低发售价来应对。那前者我们在克勒2到克勒3期间都看到了，其他厂家比如 Pico， 你们先发 Pancake 机型又怎么样？拿不到更强的处理器，出了也是白搭。那现在就看27年有没有哪一家有本事先于 Meta 用上 XR2 Gen 3。我也很想知道，作为价格屠夫的 Meta， 在别人先发最新旗舰处理器之后，是选择找高通再微改定制个更高频率的处理器呢，还是会在其他比如价格方面直接拼刺刀？总而言之，乐观来看的话， Meta 此次的产品排期调整，我们或许可以看成并非简单的演戏，而是一次深思熟虑的战略转向，从激进的先发者转变为更具成本效应和市场竞争力的后发者。这既是应对当前激烈市场竞争的务实之举，也为未来克勒斯的终极形态争取了更多腾挪的空间。部分是 Meta 对现阶段高端市场的一次精准回应，而克勒斯的延期只是对下一代终极体验的耐心等待。这场由 Meta 主动求变引发后的后发博弈呢，最终会将 XR 行业引向何方，我们拭目以待。但可以确定的是，当行业的领跑者开始选择跟随整个赛道的游戏规则，或许正在悄然改变。OK， 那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是不等待 VR 成熟，是陪着 VR 成熟落地 VR 走圈。如果你也是对 VR 相关感兴趣，欢迎加入我的玩家交流社群，最后别忘给我点赞、转发、3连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